媒婆是啥？媒婆就是给你介绍老婆的人啊。请黄队来猜他们四人当中谁是知道答案的人。来，我们也猜一下。哎呀，是谁啊？好难哦，猜不出来，猜不出来。你们心里早就有答案，不知道不知道。那些 baby 姐我都怀疑她好几次了，我跟你讲。最主要的是那个 little black。对。请黄队给出一个答案。梦迪。你们太肤浅了，哎呦。是对的。太引导性了，那太引导。是这个太难了。对，也确实挺难。接下来请黄队派出你们要站上讲台的人。沙哥，你认真看啊，听你的直觉啊。哦。笑什么笑啊！哎呀。黄队的这道题目范围是一个节日。太简单了，还有什么节日？最近还有什么节日？好简单。是最近的节日吗？不是。是六月以前的节日，你说是；是六月以后的节日，你说否。哦、baby， 你有妹妹啊？我妹，我妹。baby， 你妹妹在对面啊。然后你说是六月的，你说不好说。好，是六月整的，你说不好说。是，那可是是六月以前的，六月以前的，包括六月上半年的，是不是？他这么演，应该都不是他俩。我现在怀疑后两个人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是凯哥，因为他这个肯定不知道，你知道吗 ？OK， 好，我来，是不是三月份以前的节日？不好说，不好说。三月有什么节日？三月份，我也不知。是跟家人有关的节日吗？都已经三月份了，来，大哥，请回答。是跟家人有关的，对。那还有什么？我知道了。哎，快点！哎，这还在？叔叔，我炒菜呀、你还提醒他们？都猜出来了！谁？快停！再来一遍。收礼员。来，雨琦，是不是妇女节？是。答对了吗？对了吗？啊，他妈妇女节，他都已经做饭，然后打扫卫生啊，真的。我以为你说的是植树节。我说的是植树节。你说的是植树节，我跟你说，他跟他这样半天。我已经习惯了他老干。三月份只有妇女节和植树节，还有什么节？植树节跟家人有什么关系啊？对呀、拉手一块去植树。